对百姓来讲，即马厝价是起甲惊死人，买厝嘛愈来愈困难。买厝的人，这10年来厝是愈买愈旧，而且愈买愈细间。根据内政部的统计，去年第4季平均买卖厝是27.82年，甲10年前同期来比是增加差不多11年。若大细是31.29平，甲10年前同期44.26平来比，是大减买13平，差不多已经是一间套房的大细啊。老街十字路口未少见过的外壁，挂大细的建行的广告，为强调经济小体，为主打交通方便，要来轻薄共款买厝的人。毋过国内厝价是一直起，数值是起甲正慢，也互买厝的人却出现愈买愈细、愈买愈老、愈买愈远三大趋势。低薪是一个问题，台北的话真的蛮不容易的，可能新北比较有机会。如果说一样的负担，你年限本来从我年轻的时候20年到我现在听到40年，我都想跟我的小孩说，我看你不要买房了。根据内政部统计，去年第4季平均买卖厝龄27.82年，甲10年前同期比起来增加11.55年，买卖平数31.29平，甲10年前同期44.26平比起来，大救水12.97平，少一个套房的大细。去年第4季全国主体买卖总笔数35639笔，平均买卖面积31.29。若以6都来看，各以台北市面积上细，平均17.48平；第二是新北市，平均是17.75平；面积上大是台南市，平均36.97平。双北的平均单价都远高于其他的都会，尤其是台北市。台北其实它现在扣除掉一些这个比较闹区，还有这个南科周边以外，什么像关庙啊、龙崎啊、左镇这一些比较外围的区段，它其实供给还是以一些这一种透天厝为主，所以让它这个面积缩小的情况相对比较这个没有这么的明显。陈庭中表示，自2023年底平均每户人口数量敢剩2.53人，数量佫创历史新低。加上厝价是一直起价，加上少子化、无要结婚这因素，拢互未来一直延续。大个所在是愈来愈细的趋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